找我算上来了，这个 JOK 是个我修的水源车，5万卖给那个小姑娘，还有视频呢。她觉得有点声音，开到别的修理厂去检查了一下，别人跟她说是传动轴坏了，需要换。如果是原装的，至少要1万往上了。小姑娘不干了，找我算账来了。我修的车，我闭着眼睛都可以猜到问题。网络厂里的小师傅直接检查这里，你看这两边的空间不一样，这边留个排气管和你抖动的空间太小了，开起来就会碰到，还能听到粗糙的金属碰撞声，哒哒哒哒。这个声音呢，有点像传动轴抖动的声音。我在这2个点上面加了2个垫片，把这个支架往下移了一点，问题立马就消失了。BBA 这种车底盘扎实的跟犀牛一样的，怎么可能这么容易坏呢？这个维修还是很尴尬的。我可以不收钱，但是人家跑了60多公里，来回也是成本。请他吃个饭吧，我这个年纪又不合适，让厂里小伙子去了，这边猴子呢又太危险。这个案例顺便提醒一下同行，水源车它是可以彻底修复的，但一定要精心细致，千万不要有点小问题，人家动不动就来找你，你自己都会一个头2个大。跟大家汇报一下，截止目前我修好交出去的水源车有40多台。回头找我处理的小问题，它只有3个，这个成绩还不错吧？小小骄傲一下，如果可以帮我多点赞。